陈赫女儿都这么大了，父女互动好有爱，张子萱旁边拍照笑开花。日前恰逢六一儿童节，陈赫老婆张子萱晒出了一段陈赫和女儿互动的视频，视频中陈赫好像已经睡着，而女儿安安骑在陈赫的身上挥动住小手，显得十分可爱。不少网友感叹，转眼间安安都长这么大了，实在是时光不饶人。虽然娇妻张子萱并未出镜，但是可以看出现在的她非常甜蜜幸福。最近一段时间，张子萱和陈赫可以说是恩爱秀不停，获得了不少网友的关注和祝福。当年陈赫选择和相恋13年的前妻许静分手，曾被外界不理解，不过事情过去了这么久，彼此双方都已经选择了原谅，我们也就没有必要再度旧事重提。如今陈赫和张子萱一家三口幸福甜蜜，而许静也海阔天空，活得逍遥自在，也许这才是最好的结果。这么多年来，凭借着《爱情公寓》大火的陈赫曾经带给我们无数的惊喜和欢乐，最近在《跑男》上的表现也可圈可点，依然给大家带来了很多的笑声，可谓是爱情事业双丰收。而马上《爱情公寓》电影版也即将与观众见面，我们还是期待能够看到陈赫更好的表演吧。不管怎样，人生处处充满住选择，如今陈赫一家三口幸福甜蜜，让人羡慕不已。虽然很多网友认为陈赫有愧于前妻，不过这也未尝不是最好的选择。我们还是祝福大家六一节快乐，每个人都能够保持一份童心，也希望陈赫的女儿安安能够快乐长大，越来越可爱吧。